说出来你可能不信，一架遥控飞机竟然能卖出$2000的天价。此时的寻宝人怎么也没有想到，自己花费$1600巨款拍下了一间垃圾仓库，仅这一件宝贝就让他回血成功。这里是仓库寻宝第5季第1期，今天4位寻宝人将要前往蒙特贝洛，开启全新的寻宝之旅。来到老雷这边，此时他正在自豪地炫耀着自己曾在此地取得的辉煌战绩，除了赚到$2.4万的豪华设备外，还曾开出过$30万的天价艺术品，这些都成了他拍卖生涯的高光时刻。老雷甚至还因此给自己安上了一个蒙特贝洛第1捡漏王的名号。那么这次重回幸运之地，他又能否延续之前的火爆势头呢？画面远来到1号仓库这边，尽管老贾对里面的货物质量不是很满意，但是看到如此多的东西，赌徒心态又开始作祟。他表示，要是能低价捡到漏，那么一定是可以赚钱的。而艾丽这边却有了不一样的发现，他察觉到仓库里的不少桌椅都有些损坏后修复的痕迹，这说明原主人肯定会保留着不少修复类型的工具，这些工具在他手上都能卖出不错的价格。到了竞价环节，想着低价捡漏的老贾刚开始试探性的报价，就被身旁的布兰妮瞪到不敢再出手，现场只剩下路人和艾丽饶有兴趣的互相比拼着价格，直到艾丽喊出了$237.5后，众人才纷纷退去，停止了报价。看到这种带小数点的报价，老贾觉得自己今天可算是长见识了，这人怎么这么抠，$0.5都要省下来。最终艾丽成功的以$237.5的价格拿下了1号仓库。随后艾丽没有丝毫的停留，就开始了清点工作。摆在门口的椅子和几套毛毯加在一起能有个$70的价值。紧接着二手电脑机箱和床头板又收益了$100，后续又找到了一个不值钱却非常搞笑的万圣节面具，艾丽还拿着面具原地表演了起来。就在清点工作快要结束的时候，在一个红色的套袋中，几根带着绳子的棍子突然出现，这种奇怪的组合让艾丽搞了半天都没搞明白这是干嘛用的。好在随着一双溜冰鞋的出现，解开了所有的迷惑，那些物件应该是溜冰教学所使用的培训器材吧。来到2号仓库这边，里面的东西非常简单，但质量属性却拉到爆满，大型冰箱、高压冲洗机、烤箱等各种电器无时无刻不在撩动着所有寻宝人的内心。琼斯看完后没有丝毫犹豫，就要拍下这间仓库，因为自己的二手连锁商店可以立马将它们出售。老雷这边也很直接，和布伦赖在门口商量了半天，终于把能看到的电器价值都算出来了，看来这是卯足了劲，准备吃下这间单元。随后开始竞价，高质量的货物瞬间就点燃了现场的激情。老雷和琼斯两人各种针锋相对，谁都没有让步的意思，仅数个回合，价格就来到了惊人的$3000。而老贾也在此时开始出手加价，很快他就凭借着$3700的高价压制住了现场的所有人。看着众人都摇头示意不再加价，主持人老丹也就赶紧落拍。最终老贾成功的以$3700的价格拿下了2号仓库。本以为花高价拿下仓库后，老贾今天的竞拍差不多就结束了，没成想光头哥表示这只是开胃菜，随后更是豪掷$1225，疯狂的拍下了后续的3间小型单元。看来这一季续上大胡子的老贾是想着要逆天改命了。镜头来到最后一间仓库，门刚打开，众人就大声惊呼起来，里面竟然摆着一堆大型工业设备。琼斯随即表示他已经看到了$1000的利润，这把要是还不出手，那就跟傻子没有任何区别了。然而艾丽这边的想法却大不一样，虽然里面的大号压缩机让他很是心动，但是自己可不想为了一个设备买下一整间单元，能逮到机会抬价就行了。另外一边的老雷却很是郁闷，在这里耗了一整天，什么都还没捞到，自己这蒙特贝洛第1捡漏王的名号难不成就是个摆设？说什么这最后一间单元也要拿下来，而且幸运女神一定会保佑自己。随后开始竞价，琼斯和老雷两人就像吃了枪药一样，直接就把价格抬到了$900，其他的寻宝人压根就没有插手的机会。不过看着老雷快要吃人的眼神，琼斯这边显然有点被唬住了，于是在价格达到$1600时，便不再出手加价，老雷则成功的拿下了这最后一间单元。竞价结束后，老雷父子立马开始了热火朝天的清点模式，门口的钻床加上一个巨大的切割机就可以收益$500了。紧接着找到的空气压缩机又能值个$400，再加上后续发现的几个大型机械设备，让仓库的总价值轻轻松松就来到了$2250。看来幸运女神果然没有遗忘掉这个傻憨憨。就在清点工作进入尾声的时候，布伦又从箱子中掏出了一个遥控飞机的遥控器，要是能找到配套的飞机，说不定又是一笔额外的收入。果真说什么就来什么，没过1秒钟，一架彩色飞机就在老旧的床垫后被找到，这让老雷都开始止不住的感慨，蒙特贝洛真是自己的福地，现在只需找个行家鉴定一下，就知道飞机套装最终能值多少钱了。来到艾丽这边，她正带着滑冰教学套装来到了溜冰场，找到滑冰教练安娜进行估价。安娜认真观察后告诉艾丽，这个装备确实是溜冰教学所使用的教学器具，随后还把学生叫过来，现场就展示了一波如何使用这些教具。艾丽看完后兴奋地鼓起了掌，不过她最关心的还是这东西能卖多少钱。安娜随后表示，滑冰其实是一项
非常昂贵的运动，所以跟它相关的装备也同样非常的值钱。加上目前市面上这样的设备制造商并不多，生产成本也比较高，所以这套装备如果拿去出售的话，最少可以卖到1200美元。这价格让艾丽做梦都没想到，几根破杆子竟然这么值钱。最终，艾丽的教学器具杂物卖了1370美元，除去成本237.5，今天血赚了1132.5美元。镜头来到老贾这边，将4件单元的货物全部打包回二手商店后，整个商店都快被挤爆了。尽管看起来东西很多，但是目光所及全是连1美元都卖不出去的垃圾。虽然老贾和员工竭尽全力的各种翻找，但是现实却是无比的残忍，他们这一趟要翻车了。更加雪上加霜的是，布兰妮回到了新开的长康二手商店后，发现虽然店里摆满了琳琅满目的二手物品，可现场却连一个顾客的身影都看不到。此情此景让他不由得后背发凉。当即便找老贾询问起了缘由，两人因为这件事在现场发生了激烈的争执。为了不影响员工的心态，老贾把布兰妮拉到了会议室，坦白了一切。原来店铺从开业至今1分钱都没赚过，老贾自己都搞不懂为什么生意会如此惨淡。但是店铺的合同又签了好几年，加上外面的员工也需要这份工作，所以老贾只能苦苦支撑，希望事情能迎来转机。各种突发状况交织在一起，让布兰妮心态有点炸裂，瞬间就扛不住了。好在冷静过后，他还是决定理解老贾，和他一起度过难关，于是提议将一部分二手商品运回到奥兰治的店铺中进行售卖。最终老贾花了4925美元买回了一大堆垃圾，今天什么都没赚到，直接血亏到内伤。最后来到老雷父子这边，他们正带着遥控飞机找到了遥控飞机俱乐部的老板山姆进行鉴定。山姆仔细观察后告诉老雷，根据充电器的使用情况来看，这是一台全新的遥控飞机。随后山姆便来上了一波娴熟的操作，飞机瞬间就翱翔了起来，还酷炫的完成了几个翻滚动作。这场景让老雷十分兴奋，立马追问起这个遥控飞机的价值。山姆表示，像这样大小的遥控飞机在市面上全新的售价可以达到2000美元，这让父子两人开心的像个400来斤的大胖子。看来蒙特贝洛果然是他们的幸运地。最终老雷的遥控飞机和机械设备卖了4250美元，除去成本1600，今天血赚2650美元。他们也成功当选了本期的捡漏王。